组装喷油器，不加箱体生成垫片和弹簧，将喷油器固定于测量支架。我们选用长探针与铅分表相连接。下降测量支架，使测针与箱体顶端相接触，并使探针与周围没有摩擦。选择静态箱体生成测量，按 F1，按 F2 进入测量。此时对铅分表进行归零，用力按压铅分表顶端，使无法再往下按压。此时系统测量出箱体生成的数值。点击 F1 进行保存。